怎么着啊？别大爷，我喝一杯。我不喝。对，既然都来这儿了，你还想装正经？给大爷，我喝一杯。放过。蹄子，给你三分银子你就快染房了是吧？你这路货色，说好听点就是个妓子，说不好听就是妓女，还抢夫人大人没罪？说谁呢？再说一试试。你有什么人呢你？没事没事，我说他是妓女，和你有什么关系？哎，你救我们来呀！不用这样赶我走，你唱戏，我捧场，天经地义。看戏的人这么多，何必只赶我一个人？好，你说你在看戏，那你从今往后只管看戏，少管其他。我有那么不好吗？不是你不好，是我不好，我不想连累你。我不怕被连累啊。我是不会放弃的。